道场有三种人：一等闲人，一心想学仙佛的精神来办道；二等闲人，自己不做事，还在旁指指点点，嫌弃别人；三等闲人，闲没事做，人生宝贵的时间都这么的溜走。修道最难的是什么？最难的是自动自发自律，能够自己要求自己，还有反省的功夫。自动自发则责任可敬，自省自觉则德业可敬，互敬互信则圣业可成，互助互勉则心境提升。为师今天带了四粒仙丹，这四粒仙丹是无形的，即是一心下气忍辱吃亏。徒儿们，道要修的就是一心下气，把自己的心调柔，要扫除心里之垃圾。外面街道脏，但是人心更脏更乱，唯有借佛法来洗涤，来改变。你以后你家变佛，天天后你家的佛，就后你悟道观底，刚刚走的动心感应，方定教观开不住。山道士求道己。